我的天康，昨晚上我老公跟我说，没有我做饭的日子真的是太难熬了。他说都不敢想象，如果没有了我，他的日子嘛该有多难熬。哎呦，我老公啊，他的心离我真的是越来越近了。他说没有我，他已经嘛失去了那种状态了。然后今天我就起来嘛做饭给我老公吃。今天我老公还有公公嘛，两个嘛吃抢酒了。然后的话，我老公嘛拌水泥浆，公公的话专门吃那个浆。然后的话，我老公嘛又去盘浆，又去拌沙浆。公公的话又在这里吃砖，然后的话又拿这个浆。还有我老公嘛，又扔这个砖，这个砖的话就是要扔下去，然后的话不能把它扔烂，扔烂的话就不好吃了。然后的话有一些嘛也会把它扔烂，扔烂就扔烂了，扔烂的话就当做它已经报废了，报废的时候嘛也会有用处。然后我老公嘛，他又下去嘛拿这个土的话，把它藏在这个橱橱里面，然后的话把它放在那个墙角里面的那些裂痕，然后的话把它填满，然后的话吃这个装的时候嘛就好吃一点。我老公说他最喜欢吃我做的饭菜了，从今以后我天天做给他吃。然后的话我去做饭了，现在的话我几点水嘛去洗锅洗碗，然后的话要做饭了。我老公的话他就去喂牛，我老公嘛干了一天活了，他的那个台嘛全部都是灰，人家不知道的以为嘛他的头发嘛都白了。现在洗的洗涤剂嘛，把这些锅碗瓢盆嘛，把这些碗嘛，把它洗干净，然后的话我就开始做饭了。现在已经是第二天早上了，今天我老公说要带我去复查了，如果身体的话好的话，也是以后嘛就可以该干什么嘛干什么了。哎呀，真的是要起饭了。我的天空好久没有吹来了，真的是春暖花开，好多花，桃花、梨花马上变雨，真的是太美了，鸟语花香，香香香。现在我们嘛已经来到医院了，然后的话现在我们嘛要去检查身体了，然后的话我们嘛现在要去上来吧，然后的话我老公就带小宝，我就在后面，我老公嘛就按上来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，然后的话人家嘛叫我们来交门给，我老公的话他就来交门给，交门给好了才可以去检查。现在的话我们嘛要去检查了，今天的人真的是太多了，等了好几个小时才到我。现在的话我拿这个单单嘛放在这里，然后的话现在我们嘛也是等了好久都没有等到，都还没有叫我，人真的太多了。小宝妈肚子饿，我老公嘛就带他出去买点东西吃，然后的话我老公嘛买了一个黄色的这个电话嘛给小宝，还买了一根这个小冰棒给小宝吃，然后的话小宝就在这里嘛打电话。然后的话我已经嘛检查好了，等了差不多1个小时了，检查好了，我看一下这个单单好不好，我看了一下，然后的话我也看不懂的话我就拿给我老公看一下，我老公嘛他说他也看不懂，他说拿去给医生看。然后的话现在嘛我医生已经下班了，我们嘛要等到2点半的时候医生嘛才上班。然后的话我老公嘛带我们2娘们嘛来吃点粥酒，哎呦这个粥酒我也不知道能不能吃，但是的话真的是太香了，哎呦管其他的了，还是吃点吧。我老公说可以吃，不要吃辣呢就可以了。我老公说可以吃，我就吃了，只要不吃辣呢，吃这个就可以了。然后的话我就吃这个粥酒饭了，真的是太香了，好久都没有吃这么有味道的东西了。吃好饭我们嘛就来医院嘛等了，不然的话等一下嘛人太多了，又要排队排到哪个时候。然后现在来到这里了，我老公嘛拿一个东西扫，然后的话我老公嘛按面膜，然后的话现在嘛才1点多，我真的是太困了。
哎呦身体不舒服嘛，这当到你嘛都小迷得很。然后的话，我咪妈小宝你把我跑来跑去呢。现在我们嘛已经看好了，然后医生说我的身体嘛也是恢复呢还可以，但是的话不要干重活，也不要吃辣呢。然后的话回家嘛观察身体，不要太累，也不要太干活。然后我们嘛就做菜嘛，去看一下冰箱了。然后的话，小宝妈睡着了。然后的话，我老公嘛就把小宝妈背起，幸好嘛，就是早上我来的时候嘛，叫我老公嘛拿个背带，不然的话抱的话太难抱了。哎呦，家里面嘛那个冰箱嘛冰不下，然后我老公说买一个冰箱的话把它冰冻呢，不然的话有一些就是过年3年那些周年那些人嘛已经都有味道了。然后的话，我老公嘛来看一下冰箱，然后的话又买了1篓碗，然后的话看了一家不合适，又来看一家。我们买的这个冰箱的话就是冰冻呢，然后的话看一下这一款，然后的话我老公们又不合心，要去比较看，他看到这家的话他就合心了，看好了，然后的话我们就来吃一碗小锅米线炸花呢。然后的话现在我老公嘛又来买几包扫把，然后的话我们也是买好菜了，我老公嘛就打底了，然后的话就把这些菜啊这些扫把这些菜的话放在这个菜的后面，然后的话我们就做菜的话我们要去到我们后菜的那里，然后的话我们的后菜我老公说不可以开进来，所以的话我们就要去后菜这里了。人家的话也是要拿那个冰箱来放在这里，所以的话我们就快点搞快点，我们就回来了。然后人家也是刚刚来到，现在我们开始回家了。哎呦，搞了一天了，哎呦，天都要黑了，5点多了，终于回家了。